留下一个最美好的画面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所有的干部朋友，大家都是辛苦的哈。哎，小峰主委哈，这个都要注意，各位咱的副主委啦，各位咱一起做的这个组长哈，身为委员，来麻烦这里哈，马上移驾到我们的舞台上。还有我们的志工朋友，哇，志工很辛苦，来，金刚你都一样。来，我们一起上台，我们一起上台，因为这是非常难得的机会，我们一起上台，我们一起上台。来，我们给一个麦克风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我们一起上台。我觉得呢，报告主委，你要不要简单讲几句话？我们来合照，也来合唱，好不好？好，非常感谢哈，我们的许四豪，对，谢谢。因为我刚刚心里面总一直想，许凤凯怎么没找我？结果哈，我们志豪赶快上来哈，所以说那个没找我的，我一直放在心里面放很久。不过没关系啊，你看我会觉得哈，这个志豪哈比富凯看不到底。都好像是。对对啊，富凯哈，因为我们上来的话哈，这个很多追星百姓、追星民众哈，一定也会跟着跑上来，对，会造成困扰哈。啊，不过今天呢。除了感谢我们所有的信众哈，对八德三员工这么的疼惜啊，这么的这个对我们的信仰中心啊这么的崇敬啊，然后呢407桌办得非常的圆满啊。不过呢，我今天特别为什么要请我们所有的委员啊，以及我们所有的志工哈。志工都上来了哈，志工真的非常非常的辛苦，因为哈，我们连续啊，这个3-4天哈，大家都忙哈，然后呢，这个桌数哈，我们还要打东岸哈，因为呢，其实啊，这个在前2天的时候，还有人陆陆续续啊，一直要在登记，那我们就是怕说整个场地啊受限啊，所以说我们就到407桌哈就截止了哈。那还是要感谢我们的所有委员、所有的志工们，你们的辛苦，因为你们的辛苦，八德三员工呢活动才能够呢办得非常圆满成功。谢谢大家，感谢各位，谢谢你们。我觉得真的很难得的机会，但我觉得你现在就是大家做拍拼，主委是拍拼，委员是拍拼，副主委干部是拍拼，所有志工是拍拼。这帮报名的精神，来继续来维持哈。好，来我们的志工哈，来楼梯这边好不好？来，所有志工放下你们的工作哈，没有人会跟你抢哈，放心。来，所有的志工大哥大姐哈，来，放下你们的工作，来前面这里，来前面，来楼梯这里了哈，来楼梯，我来一个大合照啊。机会难得，你看能够跟我们的这个女主持人哈，我们的许志豪一起合照，不简单了哈。好，谢谢，来哈，口罩可以脱掉，口罩可以脱掉哈。好，大家真的非常的辛苦哈，感谢你们，八德三员工有你们这100多位的志工，真的是感谢你们哈。来，你看，志豪，你看，哇，你看我们的志工就全起而出哎，这块的品容实在太非常干净了。好，还有我们的中达律师哦，我们的这个法顾哦，来，一起来，来啦。大家要小心安全，我们后面还可以站人，还可以，对，还可以来，我们稍微再后退一点点，好不好？我们再后退一点点，我们让更多的志工朋友可以站上来，哈。站过来，好。大家小心旁边哦，不要跌倒哦，小心旁边。好，我的左手边还可以站哈，左手边还可以站哈，赶快。这一边的照不到，要过来这里，这边过来一点点，对。来，等一下，口罩脱掉，等一下，来说了，后退，怕拍不到，找这个位置，来，后退，口罩脱掉了，好，因为我们在合照的同时，一起来唱《爱表现你》啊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请下音乐，大家一起唱哦，谢谢。我们一起唱好不好？
星星今天晚安哦，星星照遍天南海，那颗星星一般比最难难，我温度太近就就糟了。谢谢。